你要是做不到的话，最终伤害的就是你自己。一笔闲聊，不重要，看你不稳定到一个什么地步吧。如果这个不稳定会造成一些对旁边的人的伤害，当然不应该伤害别人了。但是你的情绪不稳定怎么会伤害到别人呢？就是你情绪不稳定是伤害自己啊，伤害别人你是指发火是吗？对。但是他最终伤害的还是自己，就是你跟别人莫名其妙发火，别人就不跟你玩了，你就失去朋友了嘛。就是最终他还是伤害的是自己。但凡你还在发脾气然后他还不走的人，他有可能对你另有所图了。因为人都是有自尊的嘛，他愿意用一些东西换的话，说明他想要得到另外一些东西。关系要想长久必须尽量公平。他实在的是那种遇到什么事儿他不会突然爆突然慌，但人不是一定非得成熟啊，人可以非常幼稚，受情绪驱动是可以的，只要你能承担得起这个后果。一个能一直发脾气的人挺幸运的，说明他一直都是老板呐、或者他有一些天赋让周围人愿意容忍他。像这种问题都是大家之所以这么关注吧，我觉得都是因为这些事儿。你要是做不到的话，最终伤害的就是你自己。其实是没有人想让别人变好，大家都是想让自己变好，再做一些努力。你别说，你戴上这眼镜之后一下就王家卫，文艺气息上了。行，我这就不摘。这有点像个 rapper 现在。我这就不摘了，太时尚了，未来感，赛博朋克那种感觉。对，是你像那个2077 AI， 对。毛毛，你的眼睛都很好看，你这个眼睛就很好看。当然。对，我觉得你就不需要墨镜了，你觉得呢？你的眼镜一戴，肯定我就醒。我感觉你这个跟你原来一样。这就是我原来的。我没有别穿。怎么这么幽默呢？我就说我感觉很准。对，这个是 rapper 的必备嘛，墨镜啊，对，帽子、眼项链、墨镜，对对对。但你感觉戴这种眼镜，你就会有那种首饰或者是啥的。男的rapper 啊，女生其实还好，女生就是那种酷酷的就行，男生就会有很多首饰。都有什么首饰？就比如他们腿一定是要这样叉开这样，然后手一定要这样。但是一定要这样，手背朝外啊，手背对、对，然后小臂夹上，对对对对，海岸、西海岸、东海岸这种手势，你做不到这个动作，我有点费劲，反正，完自己为了做还得，对，你帮我掰一下，帮我掰一下，你咋胖这样了？是不是啊？不是，但他们也会自己先掰上去吗？这一动作就稍微有点垮吧。他们会自己这样，哦，我可以。这怎么可以呢？可以啊，啊，这样啊。不可以啊，我就不可以。啊，这真的不行哎，这真的不行。我教你们啊，就是平常他们打招呼都是有讲究的。怎么说？就。会有一个自己固定的手势，自己编排。所以是不是就是说唱歌手之间没有握手的？没有握手，都是这样，这样哟，这样就这样呀、这个常见，这个常见。那这个就很难，就是你不知道他这么着是想给你。咱俩真是一点默契没有，来，哎，你指甲剪剪吧，这给我抠的。啊，我有一个问题，就你怎么知道他是想要哪套动作？你看我俩可以这样。也可以高高就你怎么知道他是哪个的呢？就是看他抠不抠你手了。也是就是临场就是明白了直接变明白了、也没有什么诀窍、对啊，还有可能是这样，还有可能是这样。看他下一步抠不抠你手了。那谁来掌握这个主动权呢？谁意谁主动？可以，对，谁意谁主动，可以你主动也可以他主动。那你比如说咱俩来一个，来来走，来呀呀呀呀呀！看着很容易这样啊，容易。然后这样的时候就啊，好就，也就是尬笑，通过尬笑来我们化解尴尬的方式一样。行了，还是一个尬笑。尬笑。然后他们还会自己给自己起一些
比较觉得自己觉得帅气的名字。哦、oh, ，AKA 对 ，AKA。就比如说我的名字，我说大家好，我是王演七 ，AKA 娃娃，就是这个意思。那如果你本来已经是娃娃了，就是你的已经是一个艺名了，完你 AKA 是一个。就是一长串的那种称号，我是娃娃 ，AKA 北京第一美女这种，就类似这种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哦，也可以。我印象最深刻的可能是 TT 吧，嗯，他是你的男孩，你的男孩哦。哎呦，这里是 TT， 你的男孩，我从七六八到广州，我从货运站到码头，然后什么什么什么，这全是他在介自我介绍啊。一定要这里是吗？啊，对，他可以，就不能说我是娃娃说。这里是娃娃，对，它是英文翻译过来的。This is 娃娃，这特别像，特别像广播电台。这里是什么？106.6，对，106，北京交通广播。这个 AKA 我小时候见过最长是，你们看过张卫健的那个孙悟空吗？我是如来佛祖、玉皇大帝、观音菩萨指定取西经特派使者、花果山水帘洞美猴王、齐天大圣孙悟空啊，帅刀掉渣。啊，我看过，那个是水帘洞，那个是水帘洞，齐天大圣，那个是最原来是这样，灵感是啊，对，有可能，有可能。嗯，我问一下，就是你刚从事这个行业，上台说这串完了，我没有，我一直都没有这串，就是哦，这辈子没有这串过。你就这里是娃娃就行了。我说，哎呦，大家好，我是娃娃，我就是这样啊，那比较简洁。对，首先大家要介绍自己的真实姓名，然后说自己的昵称，再把自己的个性签名也给说出来，这一套包含着自己的性格。然后这一套你说完以后就得有一些那个手势啊，或者是哎，两个人自我介绍，大家好，我是毛笔 AKA 紫色水晶之恋，不要迷恋我，我只是个传说，这种对吗？把个人签名这样。对，你试一下，你试一下。我是毛，这里是，这里是，好吧，这里是毛不易 AKA 紫色水晶之恋，什么玩意儿是我的传说？嘚儿啊！嘚儿啊！rapper 你们还有什么这种内部的给我们分享分享？我想想啊，我们内部经常干一些什么？现在全中国的这些 rapper 里面。酒量最好的可能就是我了，哇，真的呀，真的，全中国的 rapper 你酒量最好，真的，啊，我跟老舅可，老舅的酒量还行吧，他也太差了，太差，就是好多都是一杯倒，是吗？谁一杯倒啊？盖哥，盖哥一杯倒啊，一杯啤的，一杯啤的就倒了，盖哥，对啊，那可不像，早安。也就几杯倒吧，早上看着就不像很能喝的样子。年轻吧，你啥量吧？白酒多少？我不知道，没量，无底洞。不是，而且喝得非常快，就是他一直要举杯，一直要举杯。因为好多人喝不了快酒，但我能喝快酒，所以我一般是先喝快的，都给人送走了啊，然后我就歇息了，独自饮酒在，然后不就把他们送回去，一个一个送。那你会觉得自己喝不醉就是不嗨吗？不。我会有一个点，如果我觉得自己快多了，我就不喝了。这么细想是没看过他喝太醉。我的妈，这太厉害了，太羡慕了。但我听说不是毛老师讲很多匿名朋友的故事都是你的事儿吗？毛老师在毛有望讲了很多，说我有一个朋友。之前孟佳有讲过匿名朋友，就是我。哪个？就是他说那个他来找我姐妹聚会，我给我问他，我说我带我男朋友行不行？就是我有朋友要带男朋友来，然后呢，我说我觉得我们自个儿吃会不会更加舒适一点？嗯，你那个是不是讲我？哪个？你说坐在一起，然后他们俩在互相发微信。我说过吗？你说过，你说过。来，回放找一下子。我们几个人在一桌吃饭哈。他俩在那发微信，能发什么？不就是在讲我们其他人吗？对啊。但是那次发微信是我们在吵架，你坐我旁边，然后你在跟我说话的时候，我在发微信，但是你看见了我在跟他发微信，但是你没有拆穿我。但是那天我们是在吵架啊，但是不能当着朋友面吵架。王小王现在开始都有后续了，这些事儿。之前讲那些匿名那玩意都有人自己他就自己承认的，主要是。我们能不能开个低一点的空调呢？好热，是给我们开低一点。因为是啥呢？这个屋啊，它是一个顶楼，顶楼呢它就容易热。哦，这就是顶楼啦。对，
一会儿咱上天台吹点凉风去吧，怎么样？咱现在就去得了。行，凉快凉快。走啊，朋友们，走走，出发，上天台。你说出发可像你的导航了。出发，出发，全程。走，出发，出发。这整的挺温馨的啊，这小屋。走吧，上天台。这旁边是住户吗？这是我们家。啊，这边是另外一家，这是一起的。哦，哦。推开。哇，确实不错。哇，其实很多很少现在可以上天台的房子了。出来放放风吧，我来录一下子啊，我录录你们吧，我的朋友们。这时候我们能唱起一首《城市傍晚》吗？谁会呀？太晃听了，看晃眼了我都。欣赏欣赏，这现在是夕阳吗？还挺刺眼呢，该说不说的。看一下能不能拍个小照片，你看这个，这个可以吗？就是我拍的差不多也是这样。送给朋友圈，分享朋友圈，发一个什么文案呢？小太阳。我一直以为那个天台是阳台，就是跟你这个房子连在一起的，它既属于你这个家庭，但它又伴随于外边，所以你在那里就会有一种不一样的心情。今天这场日落就是送给所有没来得及抬头的朋友们，我送给你吧，丽姐。行，我收下了。哎，那我就不送给你。你别送给我了。谁乐意要送给谁吧，啊、要吧。我就谁闹了？谁乐意要送给谁？谁乐意要送给谁吧，这玩意儿。朋友们，说一下，每个人说一下今天看落日的感受来。押韵吧，我感觉押韵啊，必须押韵啊！来第一句。让我心生畅快，这真实感受啊！心生畅快，我眼睛要坏。希望大家好运常在。在这站着有点晒，晒得我的大脑袋。好，来，最后一句，拜拜，拜拜，走，走了。有个天台呀、啊、更需要有几个好朋友。太好了，咱现在可以吃饭了。又可以吃饭了。又可以进入到火锅了。我等半天了，这等火锅。来，咱火锅锅搁哪呢？哦，这儿嘞。看到了，我来拿吧。胜胜，你来拿吧。鸳鸯那个吗？鸳鸯这个、哎。上面还有一个。这是上回我做咸汤的那个吗？是。呀呀。行了。咸汤好喝吗？还行，你别说，还不错。这都是调料，翻吧，给我吧，给我吧。这些是菜，给我吧，你再等会儿。肉在我手里有四盒。咱来一个清油，一个番茄，怎么样？行。咱是整个小料台，你整吧。这是谁带的？我的贡菜，哎，我也拿了贡菜。我俩的天菜里都有贡菜。是的，我的天菜就是肉。这些都是肉吧？这些串儿，这些串儿，我的天菜是山药跟肉。我是响铃女儿，嘿嘿嘿。鸭血下了吗？鸭血没。凉锅下。那等，那凉锅你下这边吧，这边凉的。对对对，这边已经开了。你会下不，哥哥？我不会，我来，我学过。对。你不搁那个火锅店干过吗？我是贡菜，我是吃火锅不用筷，生活就得耍帅的贡菜。你呀、啊，这白衣服能行吗？我都害怕给我崩上。哎呦，我一远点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不好意思啊，稍微，我真感觉得见。不好意思、啊你，你搁桌上吧，稳当的吧。朋友们，朋友们，闪一闪了，闪了，闪闪闪闪。有惊无险、啊，行，挺好。入座啦，入座吧，差不多，入座。这开了吗？这虾滑，我给你们下下呀。下面问问成都四川人咋吃。那个红锅跟这个都下点哦。行。有人想吃串吗？哇，这巨厉害哦！那
椒，就这个泡椒，对，泡椒牛肉。给你们那个白锅也下点儿，白锅不了，就辣锅，辣锅吧，辣锅吧。给你们这边放点。好，就慢慢下吧。这些一会儿再下了。对，干杯吧，朋友们。来吧，来吧，开心，开心，快乐。远道而来的朋友。我上次在毛老师家吃火锅，也是一个过节的时候，他送了我跟郭麒麟两个一人一只手绳，红色的手绳、哦、说一定要在下雨的时候把它冲走。啥叫冲走、啊、就是要把那个霉运冲走。我们端午节就带五彩绳摘下来，然后就给它扔了，就是把霉运冲走。对，那给郭麒麟惦记坏了， 一直不下雨，找不着河。我说这个算不算河呀？我说你就冲走到下水道里就行了。后来郭麒麟带到爱尔兰去了。在爱尔兰下了一场雨。我要尝一个你的泡椒。好，尝一个，尝一个。来一个，王老师。来。它这个也太大了，泡椒咋这么大呢？一般泡椒鸡爪里边那么多。小一点点。不辣，一口。啊！我舔一口都辣。哎，还行哎。不辣。没选上的辣。可以吧？可以，好吃。嗯，腻了，害了。好吃，嗯，我吃辣不腻，我这个已经是我的，你看我的汗，香汗淋漓。哎呀，那倒不至于啊。你不嫌弃我，我就帮你一下。好呀，真是我的英雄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哥哥，你今天，你都你整吧，这样行不行？行，有你那句香汗淋漓，我就什么都答应你。香汗英雄。这个直接放里边呢，直接扔里，直接扔里边吧。行吧，就别四川人都没吱声了，咱们就随便吃就行。吃。哎，就你们会跟四川人吃火锅会害怕？有压力。真的吗？为什么？我第一次去跟那个成都人、四川人一起吃火锅的时候，他就表现的就正常，就是随意的。但那天他的朋友和他都是四川人。然后他们就非常的默契，哪个菜先下，哪个菜后下、啊，哪个放哪个，哪个不放哪个，就导致我就，我还好，就无法参与到其中了。先肉后菜什么的，或者是丸子不能放到辣锅里，还是怎么样？嗯、我没有任何讲究，我就是吃。嗯，对。然后我还有朋友，他也没说啥，但他第二次会自己默默的带一个底料来说吃我这个。你还记得我们第一回见面？嗯，苹果宴，他就上台唱了一首。说唱，对，后来老舅也唱了一首。嗯，姐姐庆功宴我今年也去了，姐娜请我去当她的嘉宾。嗯，然后在晚上聚会晚餐的时候、嗯、老多人了，然后我一个都不认识、嗯、然后这个时候就快速想想我该怎么拉近和他们的距离。哎呦我，你还能想、哎、我们都想快速想怎么跑了、哎、怎么快速离去。因为那时候你也离不去了，门都关上了。你们的啊，你们的庆功宴这么严格呀，还得关上门，上锁的大铁门那种，大铁门那种门嘎就关上了。然后他们的领导在里面，然后我就问了我的老板，跟他们关系很好，但是我不认识他们。我就跟老板说，我说打个视频来，然后他咚给我打了个视频。我说你猜我在哪儿？他说你在哪儿？我说你看，然后那帮领导们一看，他说哎，这不那谁吗？那个来来来，手机给我，然后他打一个招呼。你好厉害啊！哇，那你那个事儿厉害。一个人可以勇闯好多场合，我都得拉帮结伙。我一直感觉庆功宴最恐怖。对，如果你是这个庆功宴需要被庆功的人，你就得到处敬酒。对，嗯啊，就很恐怖。嗯。哦，但我上次在汪苏泷庆功宴碰到你们的时候，我觉得你们很享受，就是很自在。那因为我跟他坐在一起，要是我独闯我也废。我的粉底，我把窗户开一点，怎么样？可以，凉快凉快啊！可以，凉快老凉快凉快。我这边也打开。小花花你好厉害，你吃这么辣，你还戴着帽子，你没怎么出汗。因为汗都往心里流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是什么吃火锅的秘诀啊？那泪要往哪里流？泪流向海。我很爱哭，我是一个泪失禁体质的人。你会因为什么而哭啊？任何事，
就是我类似今年，我有时候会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。有一次蔡明老师给蔡明老师吓着了，嗯，我们俩就录一个采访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突然之间就采访哭了。哦，它是一个感人的采访。不是，蔡明老师开了个玩笑，他对，蔡老师抖把我给哭了，真的呀，真的。我感觉那对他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打击，人生的一个打击。我就比较泪失禁，有时候。你最近一次哭是啥？每一天。啊？为啥每天哭啊？